你这个笑厉害啊，你们粉丝啊！感谢佳妍成熟组合带来的特别特别的 special 舞台，这里是第二现场，欢迎欢迎我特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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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的兄弟们，感谢各位大家打个招呼。OK OK， 嗨大家好，我 Hello 大家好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是范丞丞。我帮你尖叫，快点 ！Hello 大家好，我是。Hello 大家好，我是王点普芬。啊，哎，好了好了，这次来的都是自家啊，别说话了啊，这次来的都是啊，这次来的都是自家兄弟，那我破例给你们来一些福利吧，可以为自己打 call， 但是并不那么简单的打 call， 首先用自己的个人技，起来。我现在粉丝们都比较看想看我跳 freestyle 舞蹈，所以、啊、哦，可以 freestyle 打 call 吧，你去吧去吧 ，OK OK OK， 去吧，加油，来加油加油加油，不会好看的不会好看的，哦，哦，耶耶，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，一点不尬，对，一点都不尬，对不对？漂亮兄弟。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哎呦我的天哪！哎，下一个啊，下一个是谁？我这我点到谁就是谁，你上上去吧，皮卡丘！别随意的主持人，来，哎，最后主持人随便收收收音乐收大声收，什么都听不见。这位选手，听我说话。好，那我觉得吧，你这个现代舞太简单了，安宁跑，你那个人别说话了。那个好，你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觉得啊，你要以一个特别帅的 Annie pose， 一个后空翻 Annie pose 可以吗？前空翻吧，前空翻吧，要不这样翻翻八百度那种。好好好，来来来来，做 Annie pose， 好嘞。来来来，放音乐了吗？我什么都听不见。稍微音乐稍微大一点好吗？谢谢老师。音乐音乐老师。I wish I could have said。翻红空翻的时候，记得跟我说一下，我阻止你啊！啊，我要翻了！啊，不要翻，不要翻！啊，不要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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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他说让我阻止他，不要翻，他翻，他腰不好，所以让我阻止。好了，鼓掌！太帅了，太帅了！好，接下来就由我们最后一位，叫什么？有奖金。哈喽大家好，今天我是来打榜的，那我就来表演我的个人才艺，唱歌唱啊，对对 对， 对，光唱歌呀，对，闽南语上，一定要用闽南语才行，用我的歌吗？闽南语上，用闽南语唱，几条路几条街，莫是很好滋味，周围的不知都是圣诞节，耶、yeah! 唱得好不好？一点都不干，一点都不干，特别棒，特别棒，特别棒，帅不帅？帅！好的，我们现在玩游戏好不好？好的。你累不累？你累不累？你累不累？你冷静点，你冷静点，你冷静点，受不了了。虽然我们好久不见，你冷静点，冷静点。来，玩游戏给我。好了好了，我可记得有一个人曾经是180斤。还有一个人在节目中长胖了20斤，还有一个人几乎吃光了所有的道具，节目组的道具。这个，你们三个真的是为了吃下去绝不退步啊！其他的节目你们都要控制体重，这个节目呢，我们觉得对你们稍微好点吧，吃点东西吧。谢谢主持人，谢谢主持人，哎，谢谢太尬了，谢谢潘老师，这个咱下期就不要讲潘老师，太尬了，往后面走，耶耶，好了，可以开始玩游戏了啊，好了，这边是满满的一大桌子的食物 ，OK。我想吃桂圆，你先别说桂圆吧。行，好，我先一会儿，你先别着急啊。好。好了，我觉得压缩骨谁爱吃？我。你。西柚谁爱吃？我。我。哎呀。好，哎呀。哎，给我抢西柚你们。啊。我听说啊。啊，你随便，你随便，那请用。我听说啊，西柚好像是不是有故事呀？对啊，西柚是我身上最重要的东西。哇。肉麻肉。
肉麻肉麻肉麻。程程，咱们的山东大馒头你可以看一下。山东大馒头看，虽然他练了，但是他依然的嘎邦硬，邦邦硬，他一点都不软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好了，我要介绍一下游戏规则，你知道吗？是炸过了吧？没有，不是炸过，就是冻，就是冻了，冻了。来，你这个同学啊，很危险。好，好，这边一大桌食物呢，就是说我要点什么，你们就吃什么。谁抢？比如说我抢，我说洋葱圈，你要抢。抢到人得一分，最高分者获胜，其他两个要接受节目组的惩罚，明白了吗？哦 ，OK，什么惩罚？什么惩罚？就是绝命毒师，就是很毒辣。好，你来吧，来。你好毒，你好毒，毒毒毒毒。好了好了，真的是绝了，太尬了，真绝了，真绝了。好，你说吧，开始吧。来第一个啊，大馒头，我。范厂长，范厂长，作为一个山东人，大馒头怎么能放过他呢？对不对？范厂长，我有一个问题啊，我觉得是不是有东西要和你的队友一块分享？我觉得他自己一个人吃就挺好的。我觉得就是，我觉得这个特别吃。程最近有点累，所以我让他吃。是这样，补一补，你们两个傻子跟台本走，台本有台本，来，来三二一，给谁吃呢？大家一起吃，耶耶！我还没反应过来，原来是有这么一趴，大家一起吃，好，好，大家好了好了，不闹不闹了，来，我再点一个，三二一，西柚。哇，你好厉害啊！哇，你真的太快了，我们都还有你速度快，有长进，哇，你真的太厉害了，有长进，你太好了，简直无敌了，太快了，一分，有长进一分，再来。桂圆，等一下，好，给你，算了，这样我一人一分，一人一分，最后一个公平竞争，好不好？啊，好。好了，一二三，栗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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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栗，栗子，栗子，啊，栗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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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对。有奖金两分，哎，我先吃了，他先吃了，啊，对不起，没有，范丞丞两分，耶耶耶耶，好，在哪里？我都最后一局，最后一局，放下，放下，最后一局，三二一，柠檬，啊，我不想吃，那个你，谁，你加油加油，你请，你请。哎呀哎呀哎呀，太可爱了，太可爱了，来最后一局决胜局啊，三二一，话梅肉，话梅肉，话梅肉，哎呀妈呀，哪儿呢？话梅肉，话梅肉，哪个是话梅肉？话梅肉，哪有话梅肉啊？真的假的？哦，大家吃，大家一起吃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话梅肉。话梅肉。我眼睛不太好，年纪大了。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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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。咱们移步到中间，宣布一下最终结果。好。呀！好吃吗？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话梅肉。好了，最终结果冠军是。好吃。有奖金。我怎么就好吧？然后是这么写的吗？你这个同学再说话给你罚站，你就走不了了你。好了，我衣服是坏了吗？啊，就是坏了。来来来，好了，现在要给大家惩罚，读自己的彩虹屁。我们三个感觉像福西西静止了，你知道吗？福西西，我们，所以我们两个说哇，好长一长啊。说暂停，这么长，这么长，哇，这为难我。这彩虹作文，来，演讲者请上前一步，走。我先吧，我先。你先，你先。要不你当哥哥，你先。走。好。好。我，哎呦，我的天。啊，我来了啊。哎 ，OK。哎，我们这样，我们这样，我们换着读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换着读，换着读。哎呦我。OK。三二一。看镜头，看镜头，看镜头。我的妈呀！哎，我这看自由看镜头哈，我可以的，我非常的专业。嗯，送给人见人爱、花见花开的双面魔王福西西，范丞丞，你是我见过最帅的人了。耶！
等一下，我可以的。超级巨无霸，宇宙第一帅，五官清秀中带着一抹俊俏，没错，帅气中又带着，太棒了，继续，有感情要有感情哦，我会感情啊，帅气中又带着一抹温柔，嗯，皮肤像是今年下的第一场雪，嗯，脸蛋，继续，还有。脸蛋好润滑，好想吧唧一口。吧唧一口是什么鬼？就是吧唧一口。朱正廷，这是粉丝写给你的。我谢谢，我帮助成人粉丝，我们俩非常谢谢。换着来，行，你一会儿大声点。好，今年下的第一场初雪，脸蛋好润滑。行，你回来吧，好想当哥哥的，你真是不行，我得读完你的粉丝给你写的。嗓音是被上帝赐予的，独一无二。张开口就是春天，你是天使。来到了凡间，想在你的鼻梁上滑滑梯、OK， 想在你的睫毛上荡秋千、想在你的手怀中、想在你的怀里看星星，想在你的锁骨里游泳，还想牵你的小手，在你什么都不用说，站在舞台对着黑漆漆的我们笑就够了，因为你就是我们的底气和光芒。 Oh my god， 你的粉丝真的对不起、啊、刚我的，我给你打个样、啊、油腻油腻，什么才叫真正的彩虹屁？好，大声点，好吧、啊、OK OK， 做一个满级的 MC。 好，来开始，送给送给，对不起口音而生，送给充满初恋气息的人间仙子贝贝。朱正廷，世界上怎么会有像你这样美好的人呢？是谁创造了你的太平洋宽肩，你完美的腹肌，纤细的长腿，哎呦我，哎呦，巴掌脸，你踩我长腿了，瓷娃娃的肌肤，浓眉电眼，天哪，你就是降落在人间的仙子，是你让我了解顶级颜值和一表人才本来的原貌。我发现你看我这表情是什么意思？让我知道与帅气共存的还有绝世可爱，你就是我的心上人。喜欢你的每一分每一秒都是甜的，每一分，你的微笑代替了落山的太阳，带给了我们温暖的光芒，人间仙子朱正廷，你是我的理想型。太过分了，哎，真的彩虹屁没有谁能比你，我已经麻木了，真的，真的，我也知道是真的，喊起来好吗？谢谢，有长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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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家这个精彩，他这个输赢了还要赌吗？啊，他赢了要赌，有大家都是兄弟啊，有难同当啊。对，大家都是兄弟，有难同当。来念，嗯，念，好，快念。哎，我的哪个输？大声一点好吗？送给西柚王子，有长进。哦，你知道吗？你是那么的美好。世间万物都不及你一举一动，月如水，满天星，我对你很动情，好喜欢你啊，想要靠近感受你鼻息的温热，想要吃掉你睫毛上之上的阴影。哦，确定是阴影不是眼影？哦，继续，对不起。想要爬上你的少年小苏萨，何其有幸遇见你，三生有幸喜欢你。你好，我知却不好意思，我看字比较慢。我知确信陪着你，所以想要一直爱着你呀。或许我不是最先来到你身边，但是我从没想过要离开。我想永远当你的歌迷，你唱多久我就听多久。哦，你之前是什么反应？对，你这什么反应？你这个哦是什么意思？只要你唱多久，我听多久。哦是什么意思？只要你愿意，我会一直陪你走下去。这个冬天很冷 ，Christmas 有你很暖。哦 ，Yes， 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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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h my god， 收！你刚刚双下巴出来是吧？收上了，你孩子们收！来来来，最后一道菜啊，要上菜了啊！当当当当当当 ，OK，
那我拿粉色吧。好，拿蓝色。我应援色粉色。哎呦，这里边啊，先选。我告诉你们，这里边是粉丝给你们的，你们要给粉丝的福利环节啊。我们要给粉丝。来，先打开，打开一下，一块给镜头展示一圈，好吧？不好意思，打开，打开。我先给屏幕看。来，彩虹屁，还有壳都给我，谢谢。你们就拿一张纸给，谢谢，给观众朋友们展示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老师，我帮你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拜拜。哇！啊！粉丝福利读出来，粉丝福利读出来。我先，那就读 Christmas 有你的歌词。哇！要读的是吧？这一次，对，刚刚不一样。因为你，我不再孤单。谢谢你一路陪伴 ，Merry Christmas。我许下心愿，要一直爱着。圣诞节快乐，耶！现在你这读了一点哎，因为后面一直 Merry Christmas。来吧。好。我的这个很简单，我这个是拿着这个围巾做一个五连拍的表情包。这不就是让我模仿小岳岳老师吗？真的是，谢谢。这关键是，来吧，五连拍你来，你我数是吧？我数好，你要先拍一个。我的天哪！三角形，得三角形。来吧，来三二一，披上。我的天哪！一二，么么哒。哦，三，我今天可真好看呢。四、oh ，宝宝不开心，好可爱。五，一脸蒙圈，一脸哇！好的，谢谢陈长。Okay, 最后一个是我的啊，正廷了。吃绕口令，小西西，小西西，小西西。要不你再让你拿一边做表情包一边读。来了，好了， okay. 来三二一，走。OK。吃葡萄不吐葡萄，再来一次啊！这么简单，我可以的。三二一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倒吃葡萄倒吐葡萄皮。你就是我的小葡萄。读错了。你就是我的小葡萄皮。你就是我的小葡萄皮。你就是我的小葡萄皮。再来一次。好了，谢谢。再给一次机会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还要再来一次，好吧？来，放回来。哎 ，OK。来，三二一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。OK。Yes。OK。看完你们的粉丝福利，我们也要继续回现场，继续观看精彩的表演了。是的，接下来的打榜歌手，他们是充满活力的青春料理师，两位少女首次合作便直击味蕾，对，把青春描绘的跌跌撞撞，把追梦的人说的无比坚强，挑选出一首燃动青春的元气练习曲。那么接下来有请李子泉、陈意涵带来他们的打榜舞台青春料理。